下来，干嘛呢？哎，赶紧下来！你看，你咳成这个样子，哎呦，我天，你还干啥呀？师傅，他是不是有毛病啊？一直咳嗽，我都发现他有毛病，我都害怕，哪敢跟他一起坐车？哎呀，拼个车嘛，大家这将就就坐上行了呗。这是传染的，你知道吧？那我东西呢？而且他这个永远传染给我们。行，那我给他拿个口罩给戴上，拿口罩戴上。那不行呀，戴口罩这种口罩不管用。怎么呀？怎么样？那你啥意思啊？一个农民工也不容易，这搭个车，顺个便把你们送过去行了。上车，那为坐过车再传染一身病怎么搞啊？反正我不坐，你要拉他们，你要拉他，我们几个就不坐了。我们上去吧，我们上去吧。那你不要坐吧？不行，让他自己再单独打车吧。你不能这样，不能歧视人家，知道吧？人家司机都不同意你们这么做吧？你闭嘴！要不然小女儿，你叫美女，你坐我前面，叫他俩男的在后边。那不还是在车里面吗？都一样的呀。这么小的空间，你说我们怎么坐？那你没看大家出门在外都机等着坐车走，那你怎么弄啊？你不将就点怎么办？